这虾也太大了吧。昨天发现一家海鲜店，老板约我今天来见面，他说有一种巨型虾，爱吃生腌的都选它。我去，这虾也太大了吧，一只手都把握不住。老板说这叫罗氏虾，号称虾界哥斯拉，旁边的巨型皮皮虾都不显大了。我买了4只最大的回来，你们看这家伙都快赶上我胳膊了。对了，上次腌波龙的老汤我没舍得扔，不是有那么句话吗，骑自行车去酒吧，该省省该花花，此情此景我高低得整一句老汤生腌罗氏虾，下一句你们俩。现在进冰箱冷藏腌制3小时，时间差不多了，你们看老汤果然力道大，都给它泡秃噜皮了，虾壳轻轻一拨就下来，而且虾头里居然还有膏，这也太诱人了吧，等不了了，我先来一口啊，我是高义啊，朋友们，虾膏入口即化，绵绵糯糯，有一种吃海胆的感觉，鲜甜的虾肉配上酸爽的料汁，真的是没谁了。对了，你们还想看我腌点啥，评论区告诉我。